肉，板栗大肉粽啊，梅干菜大肉粽，咸蛋黄大肉粽，大肉粽。它有咸蛋黄，有梅干菜，有板栗，不耽误它放大肉啊。对，不耽误它放大肉。拍了，在公屏打个拍了。吃了长肉，那你喝西北风，你啥也别吃。民以食为天，啊，那你一顿吃一个不就完了？那一顿要吃5个，那你吃杂粮，你一顿吃撑了你也长肉呀。适量，知道了不？这一年不就吃一回吗？粽子。对。还会一时尝一尝啊，特别好吃，大肉粽。啊，你一年不就吃这一回吗？你还。并且还是咸口的哈。还有蛋黄肉，对，它是一整颗的咸蛋黄，然后加上大肉。对。我看一下我能不能8个蛋黄，每一个都半斤，个大，品质还好。烫手。这个是梅干菜的，梅干菜大肉粽。哎，这个是这个是，蛋黄，看到没？蛋黄的。便宜，每一个就可以了啊。每一个里面都有肉，哦，好烫。每一个里面都有肉，好好吃。热，冒汗了。好。买回去蒸多长时间？蒸个加热个10分钟左右，小火哈，小火加热个10分钟左右，啊。我扒一个梅干菜的，反正个个都好吃。你给它加热透就可以了，它是熟的，5到10分钟。你看这个粽子有多大？我跟你讲哈，姐妹，咱家肉粽纯糯米，都没有加别的米哈。而且配料表干净，没有乱七八糟的添加剂、防腐剂、香精、色素都没有。配料表贼拉干净。你看看，它都不散架的那一种，知道不？有很多大肉粽，你一扒开它都散架，咱家都不散架的那种。每一个里面都有大肉。没了吧？没有了。好烫。如何存放？你就常温放就可以哈。对，全部都是抽真空包装的，常温存放就可以。常温存放就可以。姐妹，你可以看整个线上肉粽，现在全部都是59块9到手8个，大肉粽很好吃啊。你看这里是8个，8大个，59块9 8个。今天在咱直播间，我49块9 8个的基础上，还给你再加2个，到手10个，啊，来49块9，来上车。上好了1号链接。你怎么拍都划算。对。就是整个线上你可以去看哈，你怎么拍都划算，姐妹。还是喜欢吃碳水粽，那肯定了。喜欢吃碳水，我也喜欢吃碳水，我就是属于那种特别喜欢吃碳水的人。主食类的大米饭，哐炫2碗，不配菜都能哐炫2碗的那种。下面咸口的哈。咸口的。梅干菜的，你看。老家最爱吃的就是梅干菜了。我等一下，我先给他们看看梅干菜里面也有大肉。你看，就是每一颗粽子它都很紧实，你看到没？都很紧实。你看看这糯米，很好吃，很好吃。梅干菜就是好吃。你看，都有肉。每一个里面都有肉，好吃，确实好吃，来，是好吃吧？梅干菜确实好吃，拍了啊，姐妹们打个拍了就可以，好吃。粽子好嘞，感谢支持，谢家人们，家人们每个都半斤哈，到手。咸蛋黄大肉的，拍了好嘞。